中科院出品的3款免费工具，每一款都堪称神器。自动态出，中科院推出的全模态 AI 大模型，支持文本创作、知识问答、图片、文字、音频3模态数据转化，完成 AI 绘画、AI 作曲、3D 场景理解和信号分析等全面问答任务，甚至还能帮你做 PPT、分析图片等工作。重点，国家队出品，完全免费。PubScholar， 这是中科院发布的一个公益学术平台，已向所有用户免费开放。网站整合了包括期刊、学位论文、专利、图书等资源在内的 1.8亿篇文献资料。搜索框输入关键词检索，筛选出可以获取全文的资源，点击下方的原文链接就能免费获取全文。GPT Academic， 这是中科院的团队开发的一个学术论文写作神器，目前已在 GitHub 上开源，并且拿到了恐怖的 5.8万颗小星星。它能提供中英文的论文润色，帮你查找语法错误，完成中英文互译、代码解读等功能。在下方的插件区，更是能把你提出的问题同时分发给包括 GPT、GLM、Cloud 等多个 AI 大模型解答，还能帮你读论文、写摘要、完成 PDF 文档的下载以及批量翻译等工作。